这名额我不去。这是1985年秋，我竟然重生了，不能再走那条老路了。这名额我要拿去大伯家，换墙上那杆没人要的旧猎枪。你疯了！金饭碗你拿去换那把破烂锈枪？你知不知道这名额是怎么来的？啊！二弟在镇上跑断了腿，老子把家里准备过冬的口粮钱都搭进去买了2条大前门，才求着人家厂长小舅子松了口。你现在轻飘飘一句不去，还要去摸那杆晦气枪，你是不是失心疯了？老三，你知道我在供销社给人赔了多少笑脸吗？人家看在我的面子上，才把这个临时工的名额给你。只要你进去了，好好表现，熬个1、2年转了正，以后那就是吃国家粮的人。这青云屯多少后人眼红的滴血都摸不到门槛，你倒好，要去当什么盲流子猎户，那破枪连个准经都没有。大伯当年差点因为那枪炸膛崩了眼，你拿名额换那破玩意儿，你脑子里装的是江湖吗？老三啊，你别吓娘，你是不是这几天受粮烧糊涂了？那进厂可是正经出路，风吹不着雨淋不着，按月拿工资。打猎那是啥营生？那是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啊！你听你大哥二哥的话，明天乖乖去报到。你这是要气死我！你个不识好歹的畜生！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个败家玩意儿？大哥、二哥、爹，你们真以为这是个金饭碗？二哥，你念过书，你看看这底下4个小字写的是啥？试用3月。大哥、二哥，你们只知道托人情塞钱，你们打听过镇罐头厂的底细吗？厂里正式编证3年前就占满了，厂长是个拔毛燕，现在秋收，烂桃烂苹果全指望这3个月抢做罐头。厂里缺的不是编制工人，缺的是去扒果皮扛糖包的苦力倒霉蛋。老三，你忽略了什么？人家说了，只要干得好就转正。干得好转正？大哥，厂长他亲侄子现在还在车间当临时工呢，轮得到我一个外村的泥腿子转正？试用3月，那是掐着时间的，等3个月后入了冬，果子没了，不需要苦力了，这时候试用期刚好结束。厂里只要随便找个左脚先踏进车间的狗臭屁借口，就能把临时工全部一脚踢开。不仅冬天取暖费和延年底福利不发，连最后半个月工钱都能扣光。你怎么知道这些？二哥的人情，人家只答应给个进厂机会，可没保管能留下来。咱家搭进去烟酒钱、老母鸡，换来的就是一个只能干3个月苦力，最后背黑锅滚回村里的死局。这名额留在手里，就是个坑全家的火坑。既然是个坑人的死局，那这名额咱就不去。但你拿去换大伯那把猎枪，这又是什么道理？现在哪还有靠打猎发家致富的？那都是老黄历了。因为今年秋上，山里的野物比往年都肥，而且镇上的收购站正缺野味皮货，价格比去年翻了3番不止。这些行情，前世听导哥吹嘘过无数次。1985年秋，南方经济松动，皮毛需求激增，野货成了稀罕物，老毛子更是高价收皮子。二哥，你在供销社难道没注意过旁边的土产收购站？上个月一张品相好的红狐狸皮，收购站开价15块，野猪肉1斤能给到8毛，要是能活着套住个傻狍子，一整正能卖出30多块钱。就算是不值钱的野兔，一张皮也能换2毛钱。这3个月我要是去罐头厂，累死累活拿18块死工资，我要是进山，只要打到一张好皮子，就顶我在厂里干1个月的。可打猎得有真本事啊，大伯那枪都快散架了。再说了，你从小连只鸡都不敢杀，你懂什么跑山打猎？山里的黑瞎子一巴掌能把你天灵盖掀了。爹，你忘了我是跟着谁长大的？你是说屯东头的陈守山？我打小天天长在陈家院子里，舅公教我的那些绝活，你们以为我都当耳旁风了？
下雪前怎么看野脚蹄印深浅辨公母，化雪时怎么靠闻泥土腥皂味找冬眠憨子洞，怎么用钢丝麻绳编倒挂套子专捉狍子，怎么看树皮蹭痕分辨熊瞎子比盘。舅公说我天生就是吃这碗饭的料，这些手艺都在我骨头缝里刻着呢。大伯那把枪虽然旧，但我有把握修好它。大伯的大儿子一直想进厂，拿这个能干3个月就回来的名额去换他家那把没人敢碰的破枪，他绝对干。这笔买卖咱家不亏，我也绝不会拿小命开玩笑。我倒要看看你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强扭的瓜不甜，随你折腾。这一世，前世那个窝囊废死在了血液里，他要拿这杆没人看得上的破枪，先让娘这条弯了半辈子的腰挺直起来。上一世，我傻乎乎捧着这烫手的铁饭碗进了厂，不到3个月就被扫地出门，把全家拖进了泥潭。这一世，我偏要反过来，趁早拿着名额去换大伯家那杆没人要的旧猎枪。大清早的你不在家待着，跑我这儿干啥？家里可没余粮借你。大伯，我不借粮，我拿这个换你后屋挂着的那杆旧猎枪。青山，你没发癔症吧？这可是你大哥求爷爷告奶奶弄来的商品粮名额，换我那杆破枪换不换？就一句换我拿镇上卖了，私下里这单子也能换几10块钱，买把新枪都够了。换，都是自家人，大伯能让你吃亏？青柱，别睡了，赶紧的，把你爷爷留下那杆双管猎枪拿出来，擦把灰。青山啊，这可是咱老沈家的传家宝，既然你非要，大伯就依你。进山打猎也是条出路嘛。这还有大半盒子蛋，受了点潮，但还能用。大伯也不收你钱了，全拿去，算是大伯支持你干事业。在大伯这种信奉商品粮才是正道，打猎是败家送命的旧脑筋眼里，我这是亏到姥姥家了。他只当是天上掉馅饼，捡了个天大的便宜。可我要从来不是那张干不长久的厂区额。早晚有一天，我要让自家的日子比大伯家还敞亮。顿顿吃白面，天天有肉香。哟，青山，这烧火棍哪儿来的？你大哥不是给你弄了个厂里的名额吗？拿名额换的。他娘的是个败家子儿，好好的工人不当，跑去钻山沟。沈老天生了这么个讨债鬼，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前世我听惯了这些嘲笑，最后冻死在血液里。这辈子我要用手里的竹枪把这些人的脸打肿。你小子又抽什么风？村长，我来办个狩猎手续，以后靠这玩意儿吃饭了。放着好好的商品粮不要，你跑来换枪，胡闹！你以为山里是供销社，进去就能捡肉？这山里每年都有后生，连尸骨都找不回来。你爹娘养你这么大，你就这么糟蹋自己？村长，我知道您是为我好，可那罐头厂临时工干几个月就得滚蛋，救不了我家的穷。我打小跟着陈守山陈大爷钻过林子，认兽道，看陷阱，这手艺没丢，您给做个见证。出了事儿我自己担。老陈教过你？你少拿老陈的名头来糊弄我。这都深秋了，霜降都过了，你说说，进林子头一件得防啥？防贴腰的熊瞎子。入冬前，熊瞎子忙着满山找食备冬眠，饿极了眼睛都是绿的。这时候进林子不能迎风走，得顺着下风口绕，看树皮上的新蹭痕，闻土里的腥燥气，遇见半尺深的刨坑印，立刻退。这枪撞针偏了半厘，打连发容易卡格，不过不碍事儿，我回去拿锉刀修修就能用。陈大爷说过，进山不信命，只信手里的家伙事儿。这小子还真懂行。唉，行吧，你这犟种。进山，自个儿当心点儿。滚出去！上一世我把这河马当仇视，直到冻死才懂，他真心替我着急。你还有脸来？你哥搭尽人情才给你寻个商品粮活计，铁饭碗不要，换个破烧火棍进山送死。
你爹娘造了啥孽，生出你这败家玩意儿？大山是吃人的活阎王，铁球腰的熊，恶红眼的狼，能生嚼了你！带着破枪滚回镇上，把名额换回来！全村除爹娘，只他真心替我急。大爷，抽口烟消消气，我不是脑子一热。这小子往常早顶嘴了，今天咋转了性？我爹腰疼下不来炕，我娘夜里咳得没半条命，欠大队200多块，年底还不上，口粮田都没。镇上临时工1月18块，不吃不喝几年能还上？能带爹娘看病，哥哥们有家要养，我不能当缩头乌龟。这山里有肉有皮子，有救命真金白银，这山我认。这话太真，精准砸在我软肋上。40年前，我不也为病娘讨口肉才进山？起来，带上家伙跟我走，我倒看看你小子骨头硬不硬。看脚下，进山第一条不是枪，是风向。野兽鼻子比鬼灵，隔2里就闻见你人味儿。这叫过山回阵风，林密风不直，山包能当风也能兜风。你以为在下风口，旋风早把味儿贴地送出去了。进山看树叶反面，看飞尘走向，切着风边死角走。来，走2臂我看看。前世冰原摸爬的肌肉记忆全回来了。这无声部没10年8年练不出这份清灵。切风走，受纹不实。大爷，我走的还凑合吧。哼，这人这是啥玩意儿留下的？袍子，蹄印前深后浅，2半分开，蹄甲尖端深抠进土，是受惊小跑。泥叉还湿软，刚过去不超半个钟头。步曲1.2米，断口有新鲜蛇水，肩高70公分，50、60斤的成年大公巢子。这不是混混的眼力，是拿命喂出的老把式。你小子什么时候偷学的这些真把式？从小跟您转，打猎顺口溜我做梦都在背，被逼到绝路，听的看的一下全炸开，开窍了。行，你真长了脑子，今天教你点真格的。打猎光靠枪不行，枪声一响万兽惊，能吃上肉的是手里的套子。下套看火候，讲究个天时地利，绝不能下敞亮地儿，得下在2树挤出、2边挡着的卡脖子路上，畜生没法绕，只能硬钻。打套用这回穿锁喉死扣，越挣越紧不滑扣。套袍子下沿立地卡死1扎半，1尺2寸。高了套不住脖子，只擦头皮；低了套住前腿。畜生力大，能扯烂皮肉跑了。铁器有工业腥味儿，得用腐泥味盖住，叫净套。绑套的树枝得有韧性，死树枝一拽就断。找带活气的黄巴罗树杈，像弹簧吊住卸力。这些微小动作全和记忆里的对上了。趴下，别出声。这不是打野兔的细丝，是绞机械的大钢索。下这种套的，图的是规模化斗猎。山里进生人了，是个狠茬儿。这断子绝孙的盗猎大套，几百斤黑瞎子都能生生勒断喉管。不对，脚印太沉，后脚跟深陷半寸。打猎讲究落地无声，这人步子发沉，这是背着几十斤重家伙的。这林子里藏着比野兽更致命的同类。袍子受惊窜得远，记住，瞄不准别开枪，命比肉金贵。明儿后晌再带你认2处兽道。这火光让我后脊发凉，这事儿先压着，等摸清楚了再说。跑山人的规矩，山里的畜生鼻子灵得很，隔着1里地都能闻到人身上的汗臭和枪油味儿。青山啊，你真要进山，听大叔一句劝，那罐头厂临时工的名额多稳当，你非得作践自己。这打猎是玩命的活，弄不好连命都得搭进去。爹，我跟青山哥去转转，晚饭前保准回来。哟，这不是沈老三吗？这是嫌命长啊！就是二赖哥，人家沈老三这是要当大英雄呢，可惜啊，别袍子没炸着，把自己的屁股给崩了。哎呦！走了，别跟闲人耽误功夫。
按陈师傅教的，专挑天擦黑袍子下来饮水的时辰，顺着新踩的蹄印摸过去，别拖大。青山哥，你可别哄我啊！二赖他们仨借枪上山3回，回回空着手回来，还把裤裆刮烂嘞。你这枪不会是你大伯哄你的秀疙瘩吧？你再咧咧，袍子都让你吓跑喽！小姐妹，这蹄印2头尖，中间宽，边上的泥还是湿的，旁边的杂草刚弹回来，这是刚踩上去不久的，而且蹄印陷得深，是个100十来斤的大家伙。跟着走，别出声，别动。这年头，大伯留下的猎枪是前装药的铁砂枪，打一枪就得重新装药，机会只有一次。打枪不能急，袍子这东西精得很，喝水时最警惕，得瞅准他刚低下头，脖子伸直那一秒，那会儿他大气都不防备，连眼皮都没眨面。就是现在。我的乖乖，青山哥你成精了！跑山人的规矩，血放干净，肉才不发酸，卖得出好价钱。别傻站着了，过来帮忙，把蹄子捆上。青山哥，这可是100多斤的肉啊！你这一枪太神了，二赖子他们上山连根袍子毛都没捞着，你这一出手就一个大的。行了，抬走。我力气大，我多扛会儿。哎呦！就你能。1985年，镇上传过一桩盗墓案，盗贼挖走了一批老银锭和古玉，这墓怕就在这山里，正应了陈大爷说的那串陈脚印。撞上盗墓贼老巢的事，眼下半个字都不能漏，连这憨师兄弟也得先瞒着。青山哥，我这心里跟揣了个小鼓似的，噔噔直跳。这要是让屯里人看见，还不得炸了锅？快走2步，让他们都瞧瞧。栓子叔、大婶儿，快出来瞧呢！青山哥打着大祸了！你真打着了？真打着了，爹，沉着呢，少说也有100十来斤。没伤着吧？娘，我好着呢，一根毫毛都没少。前世他混账，让爹娘操碎了心，这一世绝不让这双手再因为担心他而发抖。这一枪正中脖子，没伤着皮子，好枪法呀！青山，你这手艺真跟陈守山学全了？那还能有假？我从小就跟在他屁股后面转。爹，去喊大哥来打手处理。这天冷，虽然动不上，趁着血气没散，把皮剥了，肉才香。行，我这就去。这小子撞大运罢了，指不定是从哪儿捡的死物。大哥，拿刀剥皮。行。剥皮，这平日里游手好闲的弟弟，今天有些不一样了。那下刀的沉稳劲儿，倒像是个在山里滚了10几年的老猎户。这袍子的腰子和筋留着，是好东西，鹿筋一样金贵。我明儿去镇上卖钱，肉2家平分，给大嫂、给侄子海娃带回去补补。这怎么行？袍子是你打的，咋能拿这么多？我拿个几斤给海娃尝尝皮就行，2家平分，绝对不行。大哥，拿着吧。海娃正长身子，大嫂身子也弱，多吃点肉有好处。青松哥你就拿着吧，青山哥在回来的路上就说了，海娃正长身子呢，得吃点好的。前世自己恨铁不成钢，骂这个弟弟骂得最凶，气他不要铁饭碗，气他整天瞎混。可怎么也没想到，沈青山打着了第一只猎物，头一个想着的，竟然是他那个在家里连口鸡蛋都吃不上的儿子海娃。哟，这动静闹得挺大呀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青山打着祸了。青山啊，这枪可是我家的，当初借你使使，你这一转眼就打着这么大一头，这做人得讲良心，这后腿我得拿走。你堂哥正小看对象呢，正缺这口野味撑神面。大伯，这枪是我拿名额换的，早跟您没关系了。想要肉，自己进山打去。打这一回就当能耐了，山里的债迟早要还。我看你下次还能有这运气。不送啊，大伯。
青山啊，多吃点儿。娘不懂你那些大道理，什么临时工不临时工的，娘就怕你每次进山都能囫囵个儿的回来。那山里狼虫虎豹多，千万不能大意啊！娘，我知道，您放心吧。自己今天在林子里趴的那几个小时，值了。这东西绝对是古墓里出来的。那伙盗墓贼离青云屯并不远，明儿进镇得问问这银锭的来路。二哥，忙着呢。你这是干啥？哪来的肉？赶紧拿回去，这肉留着给爹娘补身子，我这儿有吃有喝的，你送这来干啥？爹娘那儿留了大半扇呢，够吃了。这是专门给你送来的，昨儿刚打的，新鲜着呢，你高低留着尝尝鲜。你真把罐头厂的名额换了枪？昨儿爹托人给我带信，我还不信。你这小子咋这么糊涂呢？那可是铁饭碗，多少人求都求不来。二哥，我没糊涂，那临时工名额干不长，早晚得清退。我拿着枪进山，一天打回半个月工钱。这不，昨天刚进山就搂了只大肥狍子，你看这肉不就有了？走，跟二哥下馆子去，今儿高低弄盘饺子，再整2两烧鏊子。二哥，我不去，还得去收购站，一会儿还得去，时间紧着呢。不怪任何人。行了，肉你收好，我得赶紧走了，去晚了收购站排不上号。王哥，忙着呢。哟，青山啊，今儿带了啥好东西？这欢子油熬的地道。青山，这狍子筋稍微有些干过头了，韧劲儿是好，但药厂那边要是不收，我可就砸手里了。王哥，您是老江湖，别拿这话糊弄我。这筋是腊月里的冷风自然吹干的，没见一丝太阳，药力封得最死。要是干过头了，一折就断。您看我这筋，使劲扯，断得了不？你小子真是个猴精，哈哈哈哈！行，这黄油治烫伤，暖筋骨，药房那边一直缺货，这筋也是上等好货。这一包我给你算12块钱，咋样？成，听王哥的。12块钱，你点点。王哥，看看这个楚楚熟不熟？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？山里捡的。王哥，这东西有说道。何止是有说道，这能要你的命。实话告诉你，这是盗墓案起出来的赃物。前阵子县里最大的那座古墓被盗了，惊动了省里，县里早有专案组在查。全县的收购站党铺都接了协查通报，只要见着这种带戳记的黑银锭，立刻上报。青山，你跟哥交个实底儿，这东西你到底打哪儿来的？你可别糊涂，跟着那帮亡命之徒掺和，那是要吃枪子儿的。王哥，我能干的昧良心的事儿。昨天我进山打猎，在后山荒坡背面瞧见一串可疑的脚印，顺着摸过去，撞见个没灭的火堆。这银锭就是我在火堆旁边雪地里捡着的。我琢磨着不对劲，这才拿来让你长长眼。哎呀，你小子命真大！那伙贼人手里指不定有响子，哎，你没跟他们撞上，真是祖坟冒青烟了。王哥，这事不能不管，他们离咱们屯子太近了，万一闹出事来，屯里人要遭殃。你门路广，能不能帮我引荐引荐？我想去把这事儿报上官面。行，这事儿要是报上去，算是个大线索。走，我带你找专案组去。李同志，这是我们屯的打猎好手沈青山，今天在山里发现了重要线索。你一个进山打猎的，揣着赃物来报案，别是想戴罪立功，把自己摘干净吧？空口白话，没人信。
得先把木口方位、盗贼体系摸实。这年头穷就是原罪，家里人连顿饱饭都吃不上，谁信他有出息？空口白话没人信，还要平白受你们的白眼，那老子就先把底线摸透，拿真金白银的铁证来砸你们的脸。哟，这不是青云屯沈家那个老三吗？哼，听说你大哥好不容易给你求来的罐头厂铁饭碗，你眼都不眨就换了杆破枪，跑山里当野人去了？咋的？今儿个不在屯子里东游西傍，跑供销社来过眼瘾了？给我称10斤白面。10斤白面，粮票呢？没粮票你拿嘴吃啊？没粮票，我买溢价的。谁家不是过年才舍得割点肉撑点面？这沈家的窝囊废是疯了不成？娘在这布前站过足足半个钟头，手伸了又缩，到底没舍得摸一下。那一世娘冻饿而死，身上穿的还是那件全是补丁的破衣服。这块碎花布给我扯3尺。哎呦喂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！你这败家名声在外，屯子里谁不是沈老三是个烂泥扶不上墙的？今儿个进山碰死耗子挣俩钱，就敢来扯花布了？这可是好棉布，你扯回去干啥？给自己做花裤衩啊！再给我拿一张大眼的尼龙渔网，要沉水网，带铅坠的那种。你要那玩意儿干啥？大冬天的去砸冰窟窿啊？那网可贵，得2块多。少废话，拿活！盗墓贼的事急不得，得先靠本事把家里元气养回来。败家子儿，你个不争气的东西，你又去哪儿干缺德事儿了？洗碗能当饭吃，买这些个干啥？你是不是把家里留着买种子的钱偷了，还是在外头借了印子钱？娘，这布给您做件新褂子，省得您总穿带补丁的。青山，这真是你买的？青山，往后家里有你，娘这腰不弯了。前世的悔恨褪去，这才是他重活一世要守护的东西。吃吧，三叔挣钱了，往后天天给你买糖吃。卖货是起家，可那座古墓的事，迟早要掀开。凭啥沈家这窝囊废能吃上白面？他钱儿赖就得喝糊糊。师傅说的对，风声这么紧，夜里上山这活儿是万万干不得的。爹娘要养，海娃眼馋成那样，总不能真让家里断了油水。铁柱，别批了，去拿条麻袋，跟我走一趟。青山哥，这大晌午去哪儿啊？去河里捞肉吃，顺便咱俩改善伙食。青山哥，咋还不撒网啊？那边水清，肯定有鱼。水至清则无鱼，看那儿，水面是不是有水泡子往上冒？芦苇杆子也在晃荡，下面肯定有大货。野鱼都精，喜欢藏在树井深坑里。让网沉到底，憋住劲儿！中货了，一窝，而且有大物。铁柱下来帮忙，铅坠要压不住了。哎呦妈呀！铁柱，你打算在河底安家了？这造型绝了！去你的！倪太华差点淹死我！别笑，赶紧拉！草鱼快把网顶破了！亲娘嘞！青山哥，你这眼睛真神了！这一网少说有30-40斤，发啥愣？赶紧装袋，不然一会儿全蹦回水里了。拿着，草鱼给你娘炖汤补身体，
鲶鱼拿回去红烧下酒。不行不行，我就出了把子笨力气，咋好意思拿这么多？这2条硬货去集上能换好几块钱呢，你拿回去给大娘买点补药。跟我搁这算账呢，往后合伙跑山，见者有份儿。这点破鱼你都推推索索，将来打了野猪分大钱，你咋整？打算全让我一个人独吞，撑死？拿着！再废话，干啥都不带你了。青山哥，村里人都说你败家是窝囊废，但我不信。能想去供销社给亲娘扯花布的人，坏不到哪儿去。以后你要干啥，我铁柱跟着干。前世躲我如蛇蝎的人多了，偏这小子还敢偷塞窝头。嘿呦喂，大老远闻着腥味儿，感情青山老弟在这闷声发大财呢，真有你的啊！一网搞上这么多硬货，穿开裆裤长大的铁哥们儿，分2条给哥哥尝尝鲜呗。我家那口铁锅都快生锈了。前世讨口热水都不给，还错我一脸，这笔账不会忘。姓沈的，你他妈啥意思？败家子在这装什么大尾巴狼？这青云河是你家开的，我摸2条破鱼怎么了？信不信我告村支书，把你这破网搅了？去告，你现在就去。去之前掂量掂量，我现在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鱼是铁柱用命换的，你算什么东西也敢来伸手？河在那儿，自个儿捞，没长手脚，还得老子嚼碎了喂你嘴里。再敢打我麻袋的主意，有你好受的。二赖那人笑得跟黄鼠狼似的，离远点没坏处。这口气钱二赖今天算是憋着了，往后指不定玩什么花样，还是多留个心眼。跑这儿来拿我开涮，地上全是脚印，还有下探管的洞，绝对是盗墓贼。盗墓贼？你说是就是？哼，我还说是你从坟圈子里自个儿刨出来的呢。放着罐头厂铁饭碗不要，换杆破枪往山里瞎钻，家里还欠一屁股饥荒。那伙人带了家伙，连捕兽套都缴了，要出大事。少给我扯犊子！墓口在哪个方位？那几个贼叫啥名？长啥样？赃物藏哪儿？你能说明白不？说不出来了吧？光凭这破玩意儿就想让官面搜山？去！再瞎报假案，我把你关进去！清醒！证据不足，目指不明，就这么给撵出来了。光凭1枚银锭，官面动不了，得摸实了再报。大爷，我找您帮个忙。混蛋！你小子要是来借钱，趁早免开尊口。罐头厂临时工你不去，跑我这儿晃悠啥？大爷，西山来了一伙贼，挖出这玩意儿了，我摸不准底，想请您陪我借夜色摸进山探探。哼，山里的事儿归山神爷管，他们挖他们的死人财，关你屁事儿。我顺脚印跟了一段，地上有几个钢丝套子，全让人拿大剪子齐根嚼了，是您的手笔吧？你说啥？嚼了我的套子？走，我倒要看看哪路小鬼敢在太岁头上动土。铁柱，今晚你就在这儿守着接应，记住，不管看见啥，别声张。后半夜我跟大爷没回，或山里有动静，你去镇上找人，听见没？娘，我跟陈大爷进山守夜套去，晚点回。黑灯瞎火的，小心脚下。就是这帮龟孙，割我套子防人，怕受假想惊动旁人。少说3、5个，干这行都带家伙，撞上要出人命。有了这些，就不怕官面不认账了。这个东西得赶紧出手，夜长梦多，急啥？这穷山沟子谁能发现？这帮亡命徒咱不能硬碰，得报官。你小子可别逞能，你要是有个3长2短，你娘那条刚直起来的腰又得弯回去。得赶在他们转移赃物前，把官面引上山。青山，前2天刚进过山，咋又去？这天冷的邪乎，山里可不安生。娘，没事儿，我这次去探个新道，要是运气好，能套着几只肥袍袍子，等换了钱，先给您扯几尺兰卡其布，做件新褂子。
剩下的凑凑买自行车票钱。娘有衣裳穿，瞎花那钱干啥？你在山里可得加倍小心，千万别往深处去。放心吧，娘，我心里有数。这赖子真是不长记性。哎呦我的娘哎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别开枪！别开枪！大哥，这小子在林子里跟着咱们，还带着家伙，肯定是盯上咱们的货了。好汉饶命！我就是来打兔子的，后头还有个叫沈青山的，他手里也有枪，他才是硬手。你们抓他，别杀我呀！这该死的钱二赖，为了保命把我卖了。还有人，老三，去把老二扶起来。老二，你拿枪盯着周围。老三，先把这小子解决了，别留尾巴。是。退无可退了，再不先发制人都得死。有埋伏，走！追个屁！老二腿废了，跑不动了，赶紧拿东西撤。钱二赖，你刚才为了保命出卖我，这笔账我先记着。今天的事你敢瞎咧咧一个字，那帮土匪第一个下山踩了你，听明白没？明白，我啥也不说，今天根本没进山。呸！白眼狼，这事儿太大了，那帮贼还藏在这一带。明儿娘豁出这张老脸也不让你去了。娘，没事，就是皮外伤，看着吓人，我心里有数，您别担心。那帮盗墓贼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这不光是块银子，是定死那帮盗墓贼的铁证。谁呀？这是催命呢？还没到点开帮，卖山货等太阳。王哥，是我沈青山，有急事儿，快开门！哎呦，我的乖乖，你这是遇上黑瞎子还是狼群？赶紧进屋，哥给你烧炉子。王哥，别忙活了，我没遇上野兽，遇上耗子了。你在青云山碰见挖坑的了？4个人带家伙是在老牛岭下产，我救个误闯的二溜子，打废一个的腿。这是从他浮屠里捡的。这玩意儿，这是开门倒带的老物件。兄弟，这事儿可通着天呐！县专案组前2天刚下来，住在派出所。炉子不生了，哥带你直奔派出所。怎么又是你？李组长，老牛沟往北翻3道梁，雷劈枯松下的挖的地有盗洞，4个人有枪，我伤了一个。方位准确吗？黑灯瞎火怎么数出4个人？报假案可是要负责任的。错不了，认山认道是我吃饭的本能。我去摸野猪道，
结果摸到了他们3双解放鞋，1双翻毛皮靴，脚印最深。他们有土铳，也有洛阳砍。钱二赖误闯，他们要灭口，我打了土铳那人的腿。这反侦察素质，我们受训的都不如。好小子，临危不乱，还救了同村人，好胆识！逮住团伙，记你一功。全体集合，带武器守店，通知卫生院备担架。你坐我车当向导，今天端了这窝耗子。沈青山一个窝囊废，凭啥敢半夜开枪？眼底的嫉妒一点，他哪来的胆子？大伯，沈大伯，你可得管管青山啊！青山昨天惹你了，他能耐大了，铁饭碗都不要，我管不了。他那不是能耐，是犯法，是杀头的大罪。他跟外地贼勾结，在山里挖人祖坟。二赖子，话不能乱说。你看见啥了？我骗你们是小狗，他抬手冲我就一枪，要不是我命大滚下坡，石头都凉了。你放屁！借他10个胆也不敢盗墓。大伯，你仔细想想，全屯上山都空手回，凭啥就他打着大袍子？那是盗墓贼分他赃。这话在理，后生家哪来的枪法？让沈青山出来，别搁屋里装死！勾结外地盗贼，进山挖人祖坟，还敢拿枪杀人灭口！今儿个当着全屯老爷们儿的面儿，这桩丑事儿必须说个明白。老二家的，赶紧开门！青山犯下这天理难容的大罪，你们还想包庇？赶紧把人交出来，争取个宽大处理，别连累整个青云屯。这沈青山打个猎能打出狍子肉，说不定真挖了死人财。就是，往常他不是屯里出了名的窝囊废吗？咋突然行了？管他呢，人多势众，咱也去看个热闹。作孽呀！青山怎会干那种事儿？我去跟他们说。你给我躺下！嘴唇不动，我儿子洗心改面，要撑起这个家了。谁敢这时候泼脏水，就是剜我的心！你家废物打不着猎，就来栽赃我儿子！放你娘的狗屁！我青山天不亮就揣着介上心进镇办正事去了，光明正大。老娘今天非撕了你这张破嘴！咋的？心虚要打人？我亲眼见沈青山昨晚在老牛沟跟贼挖坑，还拿枪崩我，那肉就是封口费。我呸！沈贵才，你还配做大伯吗？当年分家你占尽好水田，老戳病重，我求你借5毛钱，你把我骂出门。现在眼馋我儿子凭真本事打猎，竟领着外人抠屎盆子。你们今天谁敢踏进半步，老娘就跟他拼了！你个泼妇！我是大义灭亲。二赖子，进去搜。我看你们谁敢！今天谁敢动我娘和我弟一根汗毛，先过我这关！不怕死就往前迈！钱二赖，你个瘪犊子！青山昨晚干干净净回的村，你敢红口白牙诬陷人？你敢就跟起这儿？来，爷爷陪你练练。沈青松，你吓唬谁？钱二哥早去公社报案了，上头派了专人来抓沈青松，你们堵着门就是包庇，识相的把人交出来，不然连你们一块抓去蹲巴黎子。大狗说的对，公安马上到，再拦就是同案犯。哦，上头派人来抓我。哼，上头要抓谁，自有公警拿章程来，轮得着你们瞎照嚷？没凭没据抓人，没搜查令私闯民宅，叫非法搜查罪和非法侵入住宅罪。你们敢踏进我家门槛，进劳改农场的是你们。钱二赖，你说你昨晚在老牛沟见我挖坟，你但凡懂点跑山规矩，就不敢编这瞎话。老牛沟的地形是个漏灯风口，昨晚刮的是白毛风，气温得有零下30多度。那风口阴沟里，别说大个的野兽，就是连只山跳子都知道躲进雪窝子里保命。你在那种死地去下套子，套什么？套西北风吗？再退1万步讲，昨夜刚落了清雪，你要真去下过套，那片雪地上必然留有深及膝盖的汤雪印子，以及你做记号的树梢折痕。
哎，这话在理啊。那沟今晚这风口谁敢去？就是，兔子都躲雪窝子，他能下套子？我爱去那儿下。下套关你屁事儿！反正我亲眼见你拿枪打我了，我还听见枪响了。那更是滑天下之大考。我那把老洋炮用的是自制的黑火药和12号粗铁砂，那种老掉牙的滑膛土枪根本没有膛线，火药燃烧极其不充分。10几米的近距离，我要是真冲你开枪，铁沙子早就成扇片泼过去了。不仅能把你那身破棉袄打成烂筛子，火药残渣还会在衣服上留下大片洗不掉的黑斑，散发出呲的硫磺硝烟味儿。你现在就把棉袄裤子脱下来，让大家伙闻闻有没有硝烟味儿，看看有一丁点火药焦痕没有，找出一个洞。我沈青山二话不说，自己把自己绑了去公社派出所。我是县专案组组长，专程下来查盗墓案。快别吱声了，专案组组长来了。哎，躲远点，别往前凑，一会儿点着名算谁的。李组长，你别被这小子给骗了，他就是个不务正业的街溜子，整天在屯子里东游西望，他哪来的钱买枪？他肯定是跟那些盗墓贼一伙的，分了赃。我昨晚亲眼看见他在后山跟那些人鬼鬼祟祟勾结盗贼。勾结盗贼？那我问你，他要是跟盗墓贼一伙的，为什么要天不亮就主动跑到镇派出所报案？他那是做贼心虚，故意演戏。大家伙都听好了，这份笔录上白纸黑字记着时辰。今天早上5点20分，沈青山就进了派出所大门。那时候，你们怕是还在炕上做梦呢吧？他到了所里，没有半点隐瞒，如实供述了自己开枪救人的全过程。盗贼几人，墓口在哪儿，自己怎么伤了那贼的手和腿，桩桩对得上山上的现场。沈青山在笔录里交代，盗贼一共4个人，手里有家伙，墓口就在后山枯树沟的一处古墓。他为了救人开了一枪，那一枪擦过持枪贼的手腕，又打中了他的大腿，当场把那贼撂倒。昨晚天黑，他怕对方反扑，开完枪就护着同伴退了回来。天一亮立刻报案，这上面连开枪的方位、距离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我们专案组刚才上山勘察了现场，枯树沟确实有个新挖开的古墓口，现场留有2处血迹的痕迹，位置跟沈青山交代的一模一样，桩桩件件全都对得上。他要是跟贼一伙的，会把这些细节交代的这么干净？那也是他跟同伙分赃不均才狗咬狗。他那买枪的钱难道不是赃款？收购站的收据和底单我们已经核实过了，清清楚楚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反观你钱二赖，是案发之后才跑回村诬告，嘴上喊着害人，却死死瞒着自己昨晚也偷溜上了山。钱二赖，你既然说你昨晚在后山下套子看见了沈青山分赃，那我问你，你是什么时候看见的？我大概是9点多，在枯树沟东边那个土坡上。枯树沟东边土坡，距离古墓口足足有200米，中间隔着2片老林子。昨晚没有月光，黑灯瞎火的，你在200米外隔着老林子，能看清沈清香在跟人分赃，还能看清他拿了什么东西？你这眼睛是借了猫头鹰的，还是在这信口雌黄？呸！不要脸的玩意儿！黑灯瞎火的，隔着林子能看见，你咋不说你能看见神仙呢？钱二赖，你这就是眼红青山，故意憋着坏水害人。你不在场，怎么连那贼被打伤了手和腿都一清二楚？一个天没亮主动报案，把开枪的事一五一十说清；一个事后诬告，还瞒着自己上过山。谁清白谁有鬼，明眼人都看得出。完了，早知道就不该编这套瞎话。李组长，我错了，我瞎说的，我就是看他不顺眼，我想整整他，我没勾结盗墓贼，我就是去下了2个野鸡套子，听到枪声就吓跑了，我真没看见分赃啊！勾结盗贼，要不是这小子，你钱二赖昨晚就被灭口了。天老爷，原来是这么回事！青山这是救了钱二赖的命啊！
这钱二赖不仅不领情，还跑回来咬人，这还是人吗？这钱二赖真不是个东西，自己偷摸上山不干好事儿，还往青山身上泼脏水，呸！我就知道，青山哥不是那样的人。这脸往哪儿搁？早知道，早就不跟着二赖子瞎起哄玩。我就说我青山是好孩子，我就说前世不争气，让娘操碎了心，受尽白眼。这一世，绝不让娘再掉一滴委屈的眼泪。带路，立刻上山搜捕，那伙人伤了腿，跑不远。李组长，后山林子大，灌木丛生，还有不少野兽，大半夜的上去搜捕，要是迷了路或者踩进陷阱，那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李组长，我熟那片山，我来带路。你行吗？我打小跟着陈师傅钻林子，后山的一草一木、受到陷阱，我都摸得清清楚楚。娘，等我回来。哎，青山，你千万小心。李同志，等会儿。后山那片林子，老林盘根，受到错综复杂，大半夜的，每个懂行的老把式在前面趟路，你们就算转到天亮，也摸不到那帮兔崽子的边儿。行，大爷，那就辛苦您搭把手。哼，臭小子，跟紧我，敢逞能我抽你！这一回，我不能再辜负师傅这一身手艺。知道了，师傅。这地方黑灯瞎火的，深一脚浅一脚，真不是人走的路。草茎折断的茶口还渗着汁，泥里带着股生土味儿。这是刚踩出来的脚印，往东边去了。一共3个人，其中一个脚印左深右浅，步子拖沓，肯定是腿上挂了彩，走不快。陈师傅，您这眼力比咱们的侦查员还准。山里讨生活的，这点本事不算啥。东边是老熊沟，那地方3面环山背风，半山腰有个极隐蔽的旱洞，肯定躲在那个洞里歇脚。能绕过去包抄吗？能，跟我走，避开前面的断崖。别动！这是以前猎户套野猪的坑，踩下去，腿当场就得穿个窟窿。多谢兄弟，不然我这条腿就交代在这儿了。这年轻人不简单。这刀洞打得专业，直上直下，土还湿着，刚挖开不久。留2个人守住洞口，检查周围还有没有遗漏的炸药。他娘的！钱二赖那孙子收了咱们10块钱带路费，拍着胸脯保证说这破屯子没人敢管，绝对安全。今天差点连命都交代在下面。行了，别废话，这批老银保你拿大头，那几件古玉归我。老三腿折了，给他拿2吊银子当安家费。天一亮，咱就顺着后沟开溜。这批货够咱们吃半辈子。放屁！老子在下面挖的手都快断了，凭什么玉归你？你懂个屁的玉！那玩意儿袋鼠群找得到买手吗？赶紧装袋！师傅，后头这个洞口交给咱俩。放心，跑不了。不许动！公安！老子崩了你！我在神之风上抡过去！想伤我徒弟，先问问我这把老骨！政府别打了，我们认栽，东西都在里头，全在里头。这下好了，一件不少，好样的，这案子能破，你立了大功。那座古墓也保住了，这小子我教出来的。李同志，这都是大伙的功劳，我就是数点路。那个躲在屯里闹下这场祸的钱二赖，还有当初撺掇的大伯，这笔账该当众算清了。二顺子，你往后躲啥？前天晚上你不是叫得最凶，说青山勾结胡子要害大家伙吗？今天公安都来了，你咋怂了？你瞎脸是啥？我那不是听别人说的吗？大家伙都静一静，今天召集全屯子开这个会，就是要当着大家的面把前天那桩案子
还有钱二赖诬告青山的丑事儿，给大家伙一个明明白白的交代。前天夜里流窜多个省份，手里背着2条人构的持枪盗墓团伙，在咱们后山被当场抓获，现场缴获猎枪2支、匕首3把、违禁品1包，以及倒卖的国家1级文物古玉、银锭等。在这场抓捕行动中，青云屯村民沈青山不顾个人安危，深夜进山给公安带路。在歹徒企图开枪拒捕的关键时刻，沈青山临危不惧，一枪打伤持枪歹徒，震落其手中猎枪，协助公安机关成功破案。沈青山，你小子这次立了大功。疼，真疼，这不是做梦。我儿子不是二流子，我儿子是英雄。但是就在前天，咱们屯里却有人恶意诬告、公报私仇，企图用莫须有的罪名陷害我们的英雄。钱二赖，站出来！钱二赖捏造勾结盗贼，恶意诬告他人。不仅如此，他还煽动不明真相的群众，聚众围堵沈青山的家，严重扰乱社会治安和公共秩序。这事儿绝不能轻饶。青山哥，我鬼迷心窍，我穷怕了，馋红了眼，求你高抬贵手，我不是人，我狗眼看人低，我该死，求求你跟政府求求情，别把我抓走，我给你当牛做马都行。我把你从盗贼枪口下拖回来那会儿，你连句谢都没有，转头就告我，还带人去堵我爹娘的门，吓我娘。我娘都快60的人了，你这心是穷还是黑？这个钱二赖竟然带着一帮闲汉去堵我家的门，把我娘吓得犯了心口疼。那是我亲娘啊！呸！真是个没良心的畜生！人家青山救了你的命，你不报恩就算了，还去堵人家老娘的门儿。李大娘平时多好的人，身体本来就不好，你这黑心干的玩意儿，真该拉去关几年。今天这事儿要是不解决，我在青云屯就彻底别想抬头做人了。青山，是大伯当初看走了眼，又拉不下脸，糊涂了。你爹娘养了个好儿子，是大伯没福气，给条活路，也是给屯里留份和气。李队长、村长，钱二赖虽然坏，但他家里还有个瞎眼的老娘，要是真把他抓走关几年，他娘怕是活不成了。既然他认了错，就让他给屯里修路挑大粪，做3个月的义务工，每天去我家大门口给我娘磕头赔罪。至于我大伯，既然他也知道错了，这事儿终归是我们沈家的家事，就不劳烦政府了。行，既然受害者沈青山同志主动求情，那钱二赖就免去刑事惩罚，改由屯委会监督。沈贵才，你身为长辈，以后做事也要有个长辈的样子。是，同志说的对，以后一定注意，一定注意。谢谢青山哥，谢谢青山哥，我一定好好干活，我一定去给大娘赔罪。青山这孩子真行，这下咱们屯子有指望了。青山啊，今天这事儿办得漂亮，你大伯那么坑你，你还能给他留张老脸，这胸襟咱青云屯找不出第二个。可不是，连钱二赖那种滚刀肉都让你治得服服帖帖，乖乖磕头认错。青山，你现在是真出息了，压得住场子。青山，那天你把名额退了，飞换大伯家那把破洋炮，哥当时是真气疯了。哥不仅骂你，还在院子里拿扁担抽你，骂你是败家子儿，是哥眼瞎。你不知道那个名额是哥在砖窑厂连着扛了3个月通宵，攒血汗钱买好酒，又托你二哥到处给人装孙子求来的。哥当时就想，哪怕是个临时工，好歹也是个铁饭碗，能让你别再饿死。这些年是哥把你当成了扶不起的阿栋，可今天一看，你心里有大盘算，你比哥强，比哥强出100倍。大哥说的对，名额的事儿我也想岔了。昨晚我在镇上打听，罐头厂效益不好，正准备裁撤临时工，
你真去了，干不到年底也得被赶回来。还是你看得远，这步棋你走对了。你今天在院里对付钱二赖和公安那番话，有理有据，进退有度，就是放到镇上机关里，也没几个人比你处理得更漂亮。这一世总算没白干。大哥二哥，过去的事咱们谁也别提，打断骨头连着筋。我今天交个底，大伯的事翻篇了，我在屯里的名声也立住了，但光靠我打猎，顶多混口饭吃。老猎户的手艺我学会了，但这满山跑的野味，靠我一双手能背下多少？我要干，就得干票大的。我要带着撤铁入，和大哥二哥，咱们兄弟抱成团，把这跑山的买卖做大。青山，不是二哥泼冷水，打猎说白了是苦力加运气。你今天打到野猪狍子，明天可能连鸡毛都摸不到，而且东西送到宫中销社，价格压得极低，咱们全家扑上去能挣几个钱？二哥，我怎么可能把好东西送供销社挨宰？咱们要干就得分工明确，把这条线吃干刷工。我负责手艺，带着铁柱钻老林子下套子，他有憨力气负责扛枪背干粮运野户。大哥，你的任务最重，你在家有刀工，就在半山腰接应，负责把猎物运回屯子，然后最关键的扒皮剔骨分肉，这活不能马虎。屯里人打猎，皮子风干硬的像纸板，供销社收张狐狸皮才3块，但我懂老把式的削皮子秘方，用盲削明纸按3:1压棒子面熬糊糊揉皮子。大哥，按我的法子揉出的熟皮软和的跟绸缎一样，拿出去价格只价格翻3倍。成，哥听你的，绝不差一毫。二哥，你在镇上有门路，就是咱家的销路，这野味儿你千万别去供销社，直接找县城国营大饭店后厨主管，或者刚富起来的包工头。大雪封山，城里人馋肉，咱家的红烧狍子肉、野鸡炖蘑菇，只要你敢要价，他们就敢掏钱。不仅如此，二哥，肉和皮子是赚辛苦钱，真值钱的是那些零碎。大哥把欢子油剔下来，我教你们温火慢熬，那是治烧痛伤的是神药，拿去县医院，大夫私底下会抢着收。还有鹿筋、熊胆、野猪獠牙，找准买主都是一张张大灰帘子。青山，你这脑子怎么长的？这些路子二哥在镇上混这么多年都没看透。好，只要你能把东西完完整整弄下山，二哥就算跑断腿，也绝对把他们换成白花花的银子。青山，前阵子爹拿大扫帚巴的砸你，说你是个不争气的畜生，是爹老糊涂，看走了眼。你比爹强，比你大伯强，老沈家的祖坟今天是真冒青秧了。这才像个家。青山，娘这辈子没白疼你。路子还得再铺宽些。爹，大哥二哥，俺琢磨着，咱家这日子起了个头，可这山里嚼骨，光靠俺一个人一家人，吃不完也吞不下。咱青云屯穷得太久了，俺天天吃肉，邻里啃苍菜，俺吃着不踏实，时间长了，保不齐有人眼红下绊子。俺寻思把路子铺宽，带信得过的后生一块干。搁半个月前，俺早一烟袋锅子敲过去，骂这王八崽子。你长本事了，心里有底就行，但带人这事儿得防着人心隔肚皮，俺有数。哼，咋的？打着几只瞎眼兔子就不知道自己姓啥了？拿点东西来孝敬俺这半截入土的老骨头。陈爷爷，俺不仅是孝敬，是来请将的。俺那点本事，也就是您漏下的一星半点，真带10几号后生进深山，没您镇场子，俺发虚。您出山当总教头，大头您拿。俺无儿无女要带进棺材，这后生句句在点上。山神爷不养闲人，屯里那帮瘪犊子学不会，俺鞭子可不认人。您往死里抽，俺绝不护短。都他娘的瞎了，笨得像狍子，踩着兽道了都不知道躲。这是黄皮子的道，前脚深后脚浅，看这步子是个大个的，这叫吊脚套，绳上不能有半点人味儿。俺这麻绳是用松针水煮过的，他只要踩着这凹坑，这树枝一弹，直接倒吊在半空，皮毛一丝一毫都伤不着。看懂没？进山必须结伴，谁也不准单干，安全第一。打着的猎物，剥下的皮子，一律交公。卖了钱，按出力大小分，绝不让谁吃亏，但也绝不养懒汉。大壮，你怀里鼓鼓囊囊塞的啥？关你啥事儿？俺自带的干粮饼子没吃完。
放屁！干粮饼子能往外露黄毛？个吃里扒外的瘪犊子，敢藏私！陈爷爷，您歇着，俺来。当年俺就因一个贪字越陷越深，把全家拖进死胡同。大壮，你当俺以前在镇上为啥混成那个狗样子？为啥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欠了一屁股饥荒，差点饿死在外头？就是因为一个贪字，总觉得别人碗里的香，结果越陷越深，把全家都拖进了死胡同，让俺大娘连顿饱饭都吃不上。你瞅瞅下面，今天出工前，俺娘在院子里晾了一件新褂子，那是俺家这么多年头一回买的新布。俺现在才明白，坑蒙拐骗弄来的东西，半夜会做噩梦，只有凭本事按规矩挣的钱，才睡得安稳，穿着才暖和。你今天拿了这张皮子换几十块钱，以后这屯子里谁还敢跟你进山？你这辈子就值这一张皮子。陈爷爷，铁柱哥，俺下了烟，猪又蒙了心，下了烟，全等性交工。这皮子要是再有下次，俺自己剁了就收。这批货成色我给最高价，往后有多俺收多少。都别抢，按出力大小来。这么多，俺这辈子头一回见这么多钱。铁柱哥，够娶媳妇儿了吧？青山啊，你们队里天天往外拉货，人手不够吧？俺是长辈，进去了怎么不得分个大头？大伯，来搭伙俺欢迎，但跑山靠的是本分，按出力算钱。你那占小便宜，仗着长辈身份要特殊照顾的心思，得改。改不了，进了山也是被赶回来的命。对，青山说的对，大伯改，大伯一定改。青山哥，这是俺爷让俺送来的，山里林子密，这草药点燃了能熏虫蛇，这药粉揣在身上防毒虫叮咬。你们天天进山得顾着安全。小梅，太费心了，替俺谢谢苏大爷。谢啥？大家伙现在都指望你呢。青山哥，俺知道错了，能不能给俺口饭吃？肯下力气改了贪心，屯里就有你一口饭。还得是青山这后生把整个屯子都带活了。10几里土路，愣是不觉得累，浑身都是使不完的劲儿。这是谁呀？骑着铁家伙进屯了？瞧那车圈，是公社的干部吧？不对，那不是沈家老三吗？真是青山，这小子买自行车了！我的天，这得多少钱啊？我在县城百货大岁见过，要150多块呢。青山，这车真是你买的？这可真出息！咱屯头1辆自行车啊！沈老栓这辈子是享了福了。爹，这得多少钱多票？这是我家青山挣的。前世那个骂我败家仔的爹，如今逢人显摆，生怕别人听不见。你这儿子比大工厂正式工都强。当初都说他傻，现在瞧瞧谁傻。哪里，瞎折腾，运气好，运气好。青山，快跟娘进屋。瘦了，多吃点儿。这大半年，你天天往深山里钻，人都瘦一大圈，黑得像炭头。妈给你留的，没让你哥他们看见。白面比金子还贵的年代。娘，我不累，跑山队顺当着呢。往后咱家天天吃白面。净胡说，白面哪能天天吃？只要你平安，娘吃啥都香。老三，好样的！大哥以前没本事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以后有啥重活，跟大哥吱声。这车真带劲儿，等会儿让我骑2圈，让我也过过瘾。去，手脚粗笨的，别给摔了。买这铁玩意儿干啥？山路不好走，还不如2条腿结实。青山哥，我帮你把车座擦擦，往后有啥跑腿活你尽管吩咐，我绝不偷懒。有些话往后慢慢说也不迟。青山，这车能带人不？能带，后面有车架子呢。娘，上来，我带你在屯里骑一圈。
我这岁数做这玩意儿让人笑话。秀兰嫂子，快坐上去，让我们开眼。青山有出息，你当娘的就该享福。娘，抓稳了，我起步了啊！哎呀，那是沈家老三带他娘坐车呢。李秀兰真熬出头了，好儿子呀！青山，有你在，娘这腰再不弯了。前世被全家嫌，被全屯笑的窝囊废，这一世让爹的腰杆挺得笔直，让娘不再佝偻，全家吃香喝辣。